算发达了，想不到这样可以赚7000块呀。妈，今天晚上我们睡地下，卫生纸都卖了，还有一叠报纸没有卖吗？啊，用报纸啊？报纸能当饭吃吗？不吃又不会死。锅跟炉子都卖了，用什么煮饭嘛？妈，我们晚上去宝乐开的餐厅吃饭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不花钱的。你少来了，上次去呢，说是他的朋友，那些伙计呢拿我当舞厅经理，你拿你妈妈当妈妈桑，拿你们两位呢当舞小姐，你们还要去？嗯，上次宝乐没交代好吗？你少做梦啊，人家才不记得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别吵了，等一下就有全新的家具、冰箱跟炉子送来了。又买新的？哎，分期付款嘛。姓林的是不是？送家具来了。哎，对对对，进来进来，就是这就是这。哦，哎，摆这摆这，放那边放在那边啊。哎哎，那些是要搬到里面去的。麻烦你放在这边。哇，就是赔偿也不会赔这么多呀。小心点小心点，别碰坏了我的家具啊。哎啊，林太太，你不是准备移民了吗？怎么还买这么多家具？哎呀，移民房子可以照租吗？租了养老鼠啊。爸爸，你别说搬家，人家就不补钱了。多嘴，徐太太才不是这种人呢，是不是啊，徐太太？我不是这种人。说起来，你租我的房子啊，也有10年8年了。对吗？你肯搬呐，我已经很感激你了。一年补偿1个月，10年就补偿10个月。这样吧，如果你肯叫你的二房东搬走，我就补偿1年给你。哇，真的假的？别开玩笑了，这怎么可以吗？哎呀，你不懂，不要讲话啊。做人的最要紧就是公公道道的，对不对，徐太太？你放心，我一定准时交屋啊！真的，哎，一言为定。好好好，灯泡卖了啊，没问题，回去吧，回去。一言为定啊！好的好的，一言为定。慢走啊，慢走啊！你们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哎哎哎！老婆，你知不知道小赵除了3000多块钱租我们那么个小地方，他是为什么呢？他想泡玲玲嘛。他不是泡，是追求，你也得为人家想一想嘛。我知道，如果他知道我们移民的话，一定会耍赖不肯走的。不过我有办法。不知道你又有什么鬼主意？反正人家补你多少呢，你就得补人家多少。他别指望了，我不但不会补给他，还要他补给我呢。那你瞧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呢？这是。